是我让高大哥瞒着你的。今日在此，我想请高大哥给我做个见证。饮了这碗酒，我便会彻底忘记你我之前的一切。我们重新开始，从今往后，只是至交好友。好。如此，甚好。甚好。于你而言，我若再对你有感情，便是一种负担。其实这何尝不是我的负担？我与宋儿已结为夫妻，若我心中再想着你，于他于我，都是一种折磨。不过时间真的是好东西啊！我渐渐发现，对你的感情，只是愧疚而已。愧疚当初我的离开，愧疚你有难的时候，我未曾陪着你，心里一直有个结，所以迟迟放不下。你打了我一巴掌，终于将我打醒了，我是该放下了。什么？你要嫁给杨赞？你不是在说笑吧？有人拿自己的终身大事开玩笑的吗？天王哥哥，你帮帮我嘛！其实朕啊，早就看出来了。随国公府倒是名门世家，但是你得告诉朕，这杨赞，你究竟喜欢他什么？他温文尔雅，又精通音律，说话也好听。总之，我一见到他，我这心啊就砰砰砰砰的跳。我不管，杨赞他是我第一个喜欢的人，说什么我也要嫁给他。若是天王哥哥不答应，我就老死在宫中。你看你，朕也没说不让你嫁，只是你突然跑进来，开口就让朕赐婚，你得容朕好好想一想啊！哎呀，天王哥哥，你就不必再想了，只要您金口一开，您答应赐婚不就行了吗？反正我非杨赞不嫁，若是天王不答应，我今日就不走了。哎呀，起来起来！哎，只要你喜欢，朕当然不会反对啊。只是不知大冢宰是否会答应。你也知道，因为独孤伽罗一事，大冢宰与随国公如今是势同水火。他是他，我是我。若是我说服了大冢宰，天王会不会赐婚？你若是能说服大冢宰，朕即刻赐婚。一言为定，天王哥哥可不许反悔。朕一言九鼎，何时骗过你啊？哼，太好了，那珠儿先谢过天王哥哥，那珠儿就不打扰了，先行告退。嗯。何必自讨苦吃呢？伽罗啊，今后你打算何去何从啊？你和杨坚，啊，你若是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我们都可以帮忙。伽罗，我们也一直在想方设法追查宇文护的罪证，但还未掌握你所说的那些关键证据。自我之前当街刺杀之后，宇文护的进出防范甚严，晋国公府更是铜墙铁壁，看来只可智取，不可力敌。追查也需暗中进行。宇文护党羽众多，切记勿打草惊蛇，必须调虎离山，才有下手之机。最近听闻宇文惠自接手了杨将军的精兵后，气焰嚣张，他为扩建别院，强占民田，致使那一带的百姓流离失所。宇文惠，他真是长安一霸，向来仗势欺人。上次强抢民女已被我们教训过了，如今越来越无法无天了。伽罗，你若有什么想法，我们大可从长计议，不要再孤身犯险。铲除宇文护，那不是你一人之事，我们皆为天王臣子，理应为大众拨乱反正。对，宇文护欺君罔上，为祸于民，如今精兵在手，往后他想做的事，更无人敢拦。长此以往，忠臣良将难逃厄运，大周朝纲尽毁，百姓必苦不堪言。不去庆父，鲁难危矣。除恶不尽，贻害无穷。乱臣贼子，得而诛之，
伽罗，你这是答应了，不可再擅自行动。天理昭彰总有时，善恶必报终有期。天色不早了，我该走了。好，我们改日再聚。你刚才说的那些放下的话，在骗自己吧？原以为说出口，便真的能放下，可这心却更痛了。哎呀，半夜3更的，啊，堂兄，出了什么天大的事儿了？堂兄，堂兄可真聪明，这事儿比天还大。哦，我活到这把年纪了，还未见过什么事儿比天还大。我想要出嫁，请堂兄为我婚事做主。你有意中人了？竟有人能让你喜欢到3更半夜跑到我府上来让我做主的地步，那这人必定不是凡夫俗子。说来听听是谁呀？那堂兄，你先答应要为我做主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太好了，此人便是随国公府3公子杨赞。什么？杨赞？我没在做梦吧？不行啊！为何？堂兄，你刚才还说要为我做主的。我的意思是，下嫁给那杨家太委屈公主了。公主若是想出阁，我定会给你找个人中之龙，那才配得上我大周公主之尊。哎呀，堂兄，什么下嫁不下嫁的，只要我喜欢就不是下嫁。那我也再说一遍，不行。若是父王还活着，他定会依着我。如今我这个公主就是个没人管、没人疼的孩子，连想嫁给喜欢的人都不行。堂兄，堂兄，堂兄，我知道你最疼我了，所以我才来找你做主的嘛。你嫁谁都行，唯独杨家不行。哎，公主不要，有话好说，莫伤了自己啊！你走开，公主。堂兄今日若是不答应，我就死在这晋国公府，看你们如何跟天王交代。哎，公主，这招你都用过不知多少回了。你要威胁我父亲，能不能换个法子呀？啊？你们不信是吧？我真动手了，你们可别后悔。公主，时辰不早了，回宫休息去吧。公主，公主，你不要吓奴婢啊！公主，哎，公主，父亲，这大冢仔，你先出去吧。簪子呢？把簪子给我。宝莲，你们信不信？我真的，好了好了，想不到你从小就怕血，为了杨家那小子，居然敢用抹脖子来威胁我。若是传出去，岂不成了皇家的笑话？谁让堂兄出尔反尔？你当真喜欢杨赞？当然了，我脖子都磨了，那还能有假？若你执意想嫁给他，也并非不可。真的？不过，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，你要定期向我禀报杨家所有人的一举一动。若是公主不听话，那杨家，尤其是杨赞，会吃不少苦头。公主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这有何难？我答应你便是。那好，那我改日叫天王为你赐婚。太好了，堂兄，不要等了，就明日吧。明日一早，你便请天王下旨赐婚，免得夜长梦多。我担心他被别的女子抢走了。
哎，堂兄，又怎么了？簪子，我已经答应你了，你还要做什么？那个簪子是真金的，还是我特别喜欢的样式。啊，堂兄，金子。宇文护，都是因为你，你害了所有人。你是大周的毒瘤，唯有除了你，才能还杨家兵权，才能让天王掌权，还天下太平。你是何人？是我，大嫂，大嫂，你没死，你还活着。伽罗，我没想到你也在这儿。大嫂，你的脸……不对，我明明见你身受重伤，我亲眼看到你跌落悬崖的。你是如何活下来的？当日坠崖，我也以为自己必死无疑，谁知命大，摔断了腿，昏厥过去。幸好有猎户救了我，才捡回了这条命。和命相比，脸又算得了什么？碎石锋利，怎可能完好？等我能起身走动的时候，再回去找你们。已过了很多时日，我只看到了墓碑，还以为你们都……我没有去处，也不能见人，只想回来这里看一看。伽罗，真是万幸，你还活着。父亲、母亲，还有你大哥，在天之灵，总算安慰。大嫂，你受苦了。岳丈、岳母、大嫂，请允许我现在心里面这样唤你们。父亲已经答应让我娶伽罗为妻，从今往后我会待她好，我一定会替你们报仇，铲除宇文护。我见你不在家中，就想你也许会回到这里，便过来看看。是，我想家了，所以回来看看。虽然我的家人都已离开，但只要回到这里，就还能感受到他们的存在。伽罗，若是你愿意的话，我想给你一个新的家。你知道家是什么吗？家是这世上最温暖的牵挂。有家可回，有父母在，才是人生在世最大的福气。伽罗，你知不知道，其实在我心里，我早已将你当作是我的家人。我想陪你一起走完这余生。杨家为了我，已卷入灾祸之中。你若是要保护我，那受伤害的便会是杨家。你忘了我吧，去找一个门当户对之人，安稳地过完你的一生。我问你，若我真的娶了别人，你会安心吗？可是眼前的路太难走了，我想一个人走完。你一个人走，我不放心。
既然夜那么黑，你何必独行？既然路那么长，你为何不让我陪着你一起走完它？杨家以为我牺牲了太多太多，我不能再拖累你。苍天不仁，我人生残破，早已没有机会。杨姐，你听清楚，我祈愿你这一生平平安安，我不要把你也拖进这深不见底的漩涡中，因为我身在其中，深知其苦，我不愿你同我一起受苦。佳罗，为了你，我什么苦都愿意受。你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在你身旁，为你遮风挡雨，好吗？你的好，会是我人生路上恒久的明灯。可惜造化弄人，我不想再亏欠你。你回去吧。佳罗，你让我静一静。我只要你记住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陪在你身边。三纲以正，王化是先；二姓之和，人伦世序。兹尔顺阳公主，柔仪明婉，书性和惠，端贤外素，敏悟内照。隋国公之子杨赞，华胄宫人，温良美貌，当身下嫁之命，侍宠旧勋之家。命尔杨赞为驸马都尉，以上顺阳公主。尔当奸夫道，勿宠勿慢，永肃其家，以趁亲之意。着春官府事备迎亲之礼，择日完婚。还不快谢恩！谢天王，天王万岁！谢天王，天王万岁！恭喜呀，隋国公！有劳内官这么早来宣旨。哎呦，不早了，比起公主啊，我真不算早。那我便回宫复旨了。请内官慢走。厉害，三哥！真有你的三弟。天王为何突然给三郎赐婚呢？哎呀，父亲，还能是为何？圣旨都说了，三哥温良美貌，才学深厚，定是天王觉得这世上只有三哥与公主最相配，所以便赐婚了。我今日去宫中复职，便听说是公主送你出宫，看来你们早就相识，还情投意合。你倒是很会保密啊！行啊，三弟，你这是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呐！看来我这个二哥可是落后于你了。哎，公主一到，福星高照，连我们隋国公府的霉运都一扫而光了。大嫂，街上还有一些百姓，真是可怜。我们这荒废着，就让他们进来避一避吧。不过我们的粮食也只有这么多，能救济多少算多少。谢谢。大嫂，你心地善良，谢谢。母亲若是还在，也会如此施粥的。谢谢。都是宇文护一门恶霸，为一己私欲强占民田，害这些百姓无家可归。谢谢姑娘，你们真是好人呐，肯收留我们，给我们粥喝。是啊，谢谢。不必客气，不必客气。那些有权有势的人就会欺负我们，还霸占了我们家的田，这让我们以后如何过活呀？是啊，我大哥要去告官，可那人说他就是官就是法，还说什么那一片本就是无主荒田，是奉了旨赏给王公大臣的。我大哥还被宇文会那几个穷凶极恶的手下给打死了。是啊，是啊，都不欺负我们，我们怎么活呀？那宇文护在接手我2支精兵之后，居然将他们打散，
发派到各个州郡去。大多数将士不愿意离开长安，于是双方便起了口诀之争。有几个士兵，兴许是言语冲动了一些，竟被那暴怒的宇文慧活活给打死了。是我将他们送到宇文护手中去的，我对不住他们。方才有2个老部下来找我，说他们已决意刺杀宇文慧，为他们的同胞兄弟报仇。我劝他们万万不能鲁莽，即便真要动手，也一定要择机而动。唉，大郎啊，为父身为将军，必须对那数千将士的性命负责。如今形势已容不得我心慈手软。那宇文护若是想要动我，我可以隐忍，但他绝不该伤我将士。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先发制人。来，拿着。谢谢。谢谢恩人，谢谢。给，快吃吧。给，谢谢，多谢。口人呐，大人。伽罗，你这几日过得如何？你怎么如此固执？明知是个火坑，也要往里跳。男子汉大丈夫，本就不该畏惧困苦，况且是为了你。你最近瘦了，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哎，伽罗，为何有那么多难民在此啊？他们都是受宇文慧迫害、流离失所的百姓，暂避在此。伽罗，我有话要与你说。宇文护已将2支精兵据为己有，宇文慧更在军中无故杀人。他杀的可都是我大周的将士，所以父亲已经决定要对其动手。你们要杀宇文护父子？为民除害，替天行道吧。那好，不过你们杀宇文护的行动，我要参与。你们有什么计划？我已经得知，公主和三弟成亲之日已定，但当日宇文护并不会出席。可若是你我也在同一日成亲，并给宇文护送去请柬，以宇文护那般多疑的性格，我想他大有可能会来一探究竟。到时我们在魏国公府大摆宴席，宴请相邻，我上门迎亲，再邀其过府观礼，在前往隋国公府的路上。不行，万万不可！若以婚礼引宇文护入瓮，那实在太冒险了。伽罗，其实我已经想好对策，我绝对不会让我那年迈的父亲与3个弟弟身陷险境。刺杀宇文护的行动，由我一人来做，我定不会将火引至隋国公府。杨坚，我问你，你是想要报仇，还是想与我成亲？暂时成亲。与你成亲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心愿。我多想给你一个和美盛大的成亲之礼，如今看来，恐怕是没有机会了。伽罗，你是否愿意嫁给我？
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小罗，原谅我。这场风雨过后，无法再陪你走下去。如若以我之名能换你一世平安，我愿意。杨戬，不敢拥有，只因害怕失去。我在你眼中看到了我自己，所以更不能让悲剧在你身上重演。这一世，你我做不成夫妻，来世望能再续前缘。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气死我了！杨戬与独孤伽罗居然要成亲了，竟敢与公主在同一日，还摆什么宴席？请去的那帮都是贱民，他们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公子稍安勿躁，大冢宰已经知道了。还不是你惹出来的事！我叫你收敛些，你偏偏不听，反倒闹出人命来了。我说过多少次，杀人也是分时候的，有的时候管用，有的时候未必。大冢宰息怒，公子都是有理的，别人就算要查，也抓不到把柄。就是，父亲，我那是杀鸡儆猴，这也是您教我的，不这么做，他们能听我的话吗？你糊涂！我们要的已经到手了，下一步便是收拢人心。你这样胡来，闹得民怨沸腾，这与大事有何异啊？晋国公府的颜面何在？到头来，还不是要我替你收拾？大冢宰之意是要去观礼？父亲，去不得，此事必定有诈。我堂堂大冢宰，连天王都不放在眼里，岂会怕他们？独孤伽罗一介女流，杨中也无一兵一卒，他们能奈我何？在婚宴上刺杀我，除非杨家真想自取灭亡，我倒要看一看，他们穷途末路了，还有什么招数？徐大哥，明日迎亲，父亲定会以为我们将在青庐行礼后再动手，而我，则打算以为公主和我们证婚做借口，在宇文护前去随国公府的路上，便采取行动。所以，还请徐大哥沿路安排好一切人手，做好准备。你放心，伽罗之前跟我说了，我会安排身手过硬的兄弟，装成百姓跟你去迎亲。路上按你所说，会设好埋伏。徐大哥，大恩不言谢。伽罗，你再这么说，便是不拿我当自己人了。杨戬也说了，我们齐心协力做这件事情，并非为你，而是为我们自己，为大周。你不必有任何的负担。徐大哥，伽罗有幸结识你，实乃三生有幸。客气了。伽罗，时候不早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我还有些重要的事情要同徐大哥商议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徐大哥，我有个不情之请，要托您将我的二弟和四弟平安地送出长安。这自然没有问题，我会增派人手保他们平安。
徐大哥，其实我另有一事相托。但说无妨，我必定竭力。此次行动，我最放心不下的便是伽罗。你的意思是？还请徐大哥明日务必保护伽罗，定要在迎亲的途中便将伽罗打晕，并将其送出城。之后的事情，一切就交给我。杨戬，你是否想过后果？若伽罗知道了，他会终生不安。我答应过魏国公，还有伽罗的大哥，一定会护他周全。但他的脾气秉性你也知道，一旦他决定的事情，我们根本无法阻拦。我不得已才出此下策。魏国公与我有大恩，我自当护卫伽罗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徐大哥，你对在下的恩情，来世必定结草衔环以报。徐大哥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是啊，你看看，恭喜啊，太大了，好事儿。下走无才，得至高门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请君下马来，缓缓便商量。新父子推出来！新父子推出来！门额常时在，女士暂来客。这只发簪是我亲手刻的，赠予，留作纪念。杨戬，多谢你真心待我。杨家上下正直仁爱，应得善果，所有苦痛便由我一人承受。真好看，我很喜欢。你喜欢就好。伽罗，你今日真的好美，仿佛世间所有的美好都留在你的笑容里。在我心中，你一直都是眉眼温柔，君子如玉。王后驾到！
在家做女冠娇莲，今作他妇信前缘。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甚是想念你，早就想来看你。今日你出嫁，我是你姐姐，怎能不来？可是，你不是被禁闭佛堂吗？不要紧，无论如何我都要来。我怎能让我的亲妹妹一个人出嫁呢？这些嫁妆都是本宫亲自为伽罗准备的。杨坚，你一定要好好待伽罗。本宫这个妹妹，从此就交给你了。王后，纳征当日我未说完的话，今日便一并说完。我不会去三妻四妾。这辈子，我只有伽罗一个妻子。如此，自是最好。伽罗，这些嫁妆中，有我当年的嫁妆，带来给你，就当是父亲母亲为你准备的。我独孤家的女儿出嫁，嫁妆理应是独孤家的。谢谢你，姐姐。这丝帛是我出嫁之日，父亲亲笔所写，是对我的嘱托。今日我将此物转赠于你，就如同父亲陪伴在侧，送你出嫁。吾之爱女，父亲虽常年征战在外，但你们都是父亲心头的牵挂与惦念，只愿你们此生安乐。今日你将出嫁，步入另一个家族，幸福与否需靠你自己，但父亲会是你永远的后盾。望他能懂你，你亦能懂阴晴圆缺。愿女与夫君携手白头。不哭了，这个是天王赏赐的西域送来的葡萄美酒，祝你们夫妻恩爱，永结同心。谢天王。我可不能把妆哭花了，待会儿还得去迎亲炉呢。多谢大姐与天王，我与杨坚先款待相邻，稍后自会去随国公府。王后，您出宫多时，未免不必要的麻烦，是否先行回宫啊？啊，不会误了吉时吧？姐姐放心，不会耽误。大冢宰到。大冢宰，每次都来得这般快，本宫都不得不怀疑，宫中是否有你的内应。3月未到，擅自出宫，身为一国之后，无视法度，不守旨意。王后自己有错在先，却还有脸质问于我。
是天王准许本宫出宫的。本宫送亲妹妹出嫁，何错之有？你也知道本宫是王后，你一介臣子，对本宫大声呼喝，究竟是谁目无尊长，以下犯上？宇文护，你的所作所为，迟早会遭到报应的。王后再伶牙俐齿，也改变不了不遵守皇室法度的事实。天王也不能徇私保你。若说报应，你们独孤家落得今日之下场，莫非是做了什么伤天害理之事？你妹妹今日能活着出嫁，实属不易。幸好杨家还有东西可以换。聪明人从此就该安分守己，不要惹是生非，自寻死路。一些雕虫小技，还是回去好好修炼吧。来人，在，请王后回宫。是。大雨旁的昨天，幻化成时光悄悄走，比飞